才会死掉了。等，看一下50刀，我去，拿到50刀了，我去，疯狂连击，直接把连死了，2枪还死不掉，3枪还不死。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云卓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森林之子的实况生存。那么我们在上一期的话是探索了几个比较重要的地堡和洞穴吧，拿到了一些非常强力的武器啊，包括这个在哪儿来着？这个十字弩，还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大杀器啊，还有一个大枪，看到没有？那么我们这一期的话，主要就是探索一下我们之前来到的这个地堡啊，因为之前的话是那个门需要1张房卡才能够打开，另外我们在上一期是找到了2张房卡，看一下我们这个门能不能够再打开吧。如果能够打开的话，我们这一期的话就主要把这样的一个地堡给它探索一下。哎，你看这里的话就可以打开了。好的，那么我们就把这边的这个地堡给它探索完，好吧？我们先拿上我们的手电筒，照一下，这里面有怪吗？话说，我们小心点走，好吧？这前面应该是有怪的。Hello， 看到没？里面有怪。我们拿上我们的这个十字弩，这个十字弩的话非常不错啊，就是可以悄无声息的将它给暗杀掉。这怎么还是看到我了？没有看到我吧？是吧？这还不是2枪一个是吧？2箭一个。来，我们再来一个。哎，死掉了！必死吧你！死了吗？看到没有？我们这个十字弩是可以悄无声息的将这些怪给杀掉的，可谓是非常厉害呀。只不过它没有那个手电筒的功能，这就很难受了。把这个怪给它打死掉，我们先爆他头，死了吗？爆头1枪死是吧？这一下就死了吗？死了，爆头是1下就死。我去，这个伤害还是高的很呢。来，让你尝一尝十字弩的滋味。就歪了吗？1下中了吧？中了。别走啊你，大爷的！是吧你？哎，你被卡住了，我不随便打你吗？哎，你看他还急了，急了，给你头来一下，你急了，漂亮，干得漂亮，哎，死掉了。他的血的话，其实也不是特别高吧。我们先把这边给他，搜刮一下。这边好像是一个大型的洗浴中心呢。这是浴盆吗？这个地方是，好像是洗澡的地方。健身完了之后出汗了，对吧？就要清洗一下，这非常的合理，完全是合理合法的。有人吗？这上面又有一个怪。来，拿出手电筒。我可以让他尝一尝我们的那个喷子啊，看那个喷子厉不厉害啊？来1枪，死得掉吗？死不掉。1枪还死不掉，2枪还死不掉，3枪还不死。这个喷子伤害挺低的呀，感觉。不是伤害这么低的吗？这个大枪到我了。哎呀，不行，他还是来了。我们要想办法把他脚给他打一下。我们先扛一手。大爷的，死吧你！看来这个喷子打怪的话也是4枪一个，只不过他的装填速度要快一些，换弹速度要快一些。我们换个弹。他伤害不是很高嘛？他这个伤害的话，好的，我们就继续往前面走了。这里好像有个门，这个门可以打开吗？不能够打开，我听到里面有怪的叫声了。这该死，这该不会要来个开门杀吧？这个地方，这又是哪儿啊？这个吧台，这是什么？有个吉他，这应该是翻译问题吧？这个还能弹的吗？这什么意思啊？这怎么拿个大吉他还能打别人的吗？这求生之路啊，这搞的，求生之路是吧？这吉他伤害高吗？话说，这还有9。好的，我们就走了，看一下这个人，好吧？我们来，这是个什么情况啊？这边这么多钞票，我去
撒了一地的钞票。这里还有一个笔记，专辑封面，这里还有一个。我去，这个人是真的惨，这直接被捅穿了呀！这个人，这真是太惨了，这位老哥被吉他给捅穿了。前面有怪吗？话说这个地方非常的豪华呀，可以看到这里还有一张地图，看一下这个地图，这显示各种坐标的位置嘛？哎，怎么给它收进去了？收进去的话，我们就等着再看吧。这样是显示各种坐标的位置啊，各位，那张地图，看一下，这里好像就没有什么东西了。这里嘞，这里还有一张什么东西啊？还有一张 ID 卡，这应该就是开那张门的那个卡吧？应该是这样的。好的，那么我们就来开一下这个门。这个门后面应该是有很多的怪的，可以看到啊，可以听到声音，所以我们进去之前一定要防御，好吧？防御好。开门，看到没？看到没？看到没？大爷的，早就听到他声音了。来来来，让他抓一下，来，我去，两只就不好搞了。大爷的重击，哎，被他挠了，不太好。你还想起来？先把他砍死掉。你来，干死你丫的！掉水里面他不会淹死吗？话说，游泳健将啊！哎，跑哪儿去了？来，里面有光，在里面跟你来一下，死了吧，小伙子，死了吧？潜伏3，来，让他吃卤剑，好吧？请他吃卤剑，我们不要慌，悄悄的。对准头部就是来一下，好了，死掉了。爆头的话是1枪死，对准头部就是来一下，还不死，没有打到头，那就再对着身子来一下。OK， 死掉了。我去，我们就是暗影猎手，你知道吗？暗影猎手悄无声息的把给打死掉。悄无声息的把他打死掉，这什么东西啊？长得好丑，这个人。谷物早餐，我们直接吃了吧，正好肚子饿了。哎，这个地方好像发现了电锯哎，各位，1代里面电锯可是个大杀器啊！电锯，我去，这个电锯怎么这么小啊？看着厉害吗？这能锯人吗？应该能锯人吧？这里好像就没有东西了，这边好像就探完了，我们走另外一边吧。这个里面还能走，我们还是拿上我们这个大斧头，因为可以格挡，好吧？哎，我去，这边怎么又进入 CG 了？我去，这前面一个人儿，什么鬼？这是我们1代的人哎，叫什么提米是吧？你必须得离开。他这么强的吗？他手臂变异了，这会增强他的战力吗？这么厉害，无限子弹，我们去找一下他。我去，这么黑，去哪儿了他？恐怖如斯。我们进去看一下，这里面有好多小怪。哎，这个地方他就直接出去了耶，好像没有找到我们的那个提米呀，我们就直接出去吧，好吧？那么现在的话，我们我们是拿到了这个电锯啊，拿到电锯的话，我们其实现在可以找个地方把我们的基地给做出来了，各位，这样砍树的话就会非常的方便。那么我们接下来的话，就接着去探索一下之前解锁过的一些地堡吧。然后最后的话，就选一块比较好的地方去做基地。我们下一期主要就是造房子了。好的，那么我们就直接出发了，好吧？哎，这边怎么有野人啊？我靠！各位，我现在到了这个居住地堡，但是这个居住地堡这个地方好像有很多野人，一堆野人在这儿啊，要偷袭我们
我们把这些野人先给解决一下，好吧？这又看到了一个直升机。大天秋黄符没扑到，这。哦，打你一下，如何呢？打你，连到死，好吧？连击一个先。还有一个，凯文 ，no， 金刚狼。不是，我们的凯文死掉了。这，要不我们回挡一下吧？回挡一下吧。凯文被我们打死了，各位！你大爷的，凯文死掉了，这怎么办？太惨了，太惨了！我们回挡一下，回挡一下。我们把这边收一下，收一下之后，然后我们就走了吧，不在这儿一直搞了。这里还有一个直升机，应该是坠机了，在这个地方。没有了吧？没有东西了，野人都已经走掉了，我们就直接进去了，去这个地堡里面看一下。好的，我们来到这个地堡里面了，我们看一看。应该是没有怪的。开门，我们进入 C 机了。开门 C 机，我去，这个里面怎么这么大个怪？这什么东西？我们一代的儿子在这边在打他，丢手雷，这尼玛的反弹把我炸到了呀！他满身是血啊，可以看到。这小子蹲下，这是我们一代主角吗？我去，这么帅气，拿大喷，这不得把他喷死？他怎么中枪了？我靠，这不就是那个张建宇吗？我去，我们被吃了，怎么个事儿？这边怎么个事儿？我们晕倒了，但是我们没有被吃。我去，他把这边的门给堵住了吗？大爷的！哎，我可以出来呀，我还可以进去哎，没有堵住，他死掉了，应该是被那个张金宇所杀呀。这个怪，我们是被拉出来了吗？太香了！绷不住了，我们应该是被吃了之后，然后被拉出来了。哎呀，绷不住了。这里好多物资可以给他拿一下。这个房间里面有怪吗？哎，没有怪，没有怪，非常好。这里还有个笔记本电脑，电路板。这里还有几个笔记，还有本书。帕夫顿，这应该是围绕这个人写的吧？是吧？应该是这样。然后呢，这里还有药，药的话我们可以拿一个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索拉菲特矿石，这里怎么有个矿石啊？矿石有什么用呢 ？OK， 这里就已经没有别的东西了。哎，什么时候来的？走。不是什么时候来的呀？我躲一手你不炸了吗？啊，我躲一手你不炸了吗？呜呼，你不炸了吗？你来得了吗？你大爷的，你来呀！来呀！来呀！你有本事过来好吧？真的是当头一枪了，这次你过得来？去你丫的，死吧你！死掉了。小飞棍来呢！啊！你有本事过来好吧？他过来了！
不是，你能过来的吗？大爷的！我靠，甲被他打了好多走了，可恶啊！哇，他能过来的吗？这个地方，气死我了！你大爷的，你这是抽搐吧你？哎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怎么浑身发绿啊？我靠，这个人，退一下，退一下，退一下！你是什么鬼啊？哎呦我去，哈利路大旋风他会，确实啊，跟那个富豪的那个攻击招式好像，而且我防御他会打掉我的甲。走一手，挠了一下，我去，一巴掌一个甲，而且能击退我们。哎呦我去，又被他打了一个甲，不好打，不好打，真不好打。但是他把这个地方卡住了呀，我过不去了呀。纷争开始了。你大爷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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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死不死啊你？死了吧你！不要跟我玩这种花里胡哨的东西。卡住了？不是吧，大哥，这都能卡住啊？这扎多少剑才死啊？这好像是个大 boss 级别的。哎，死掉了。确实可以扒他的甲，看到没有？这里面还有一个变异怪。来呀你！你来呀！来呀！我打他腿，我等着打他腿。3，好的，砍他腿。他受伤了。OK， 死掉了，死掉了。这个变异怪还是非常好打的，直接对着他腿一顿输出就行了。这个也可以拔甲。这是扎了多少根箭啊？扎了5根箭才死，太硬了啊！这种怪，这真没办法呀，打这种怪。应该是全部清完了吧？不要搞得还有哈。这个房子里面我们好像去过了吧 ？OK， 这是我们之前出来的房间，确实是这样的。没有东西了，我们就走了。这里面又是哪儿？又有一个间房间，这个拿不掉，这个都拿不了了。然后呢，这里还有个气泡水，又一个笔记。这个电脑拿不下，我们就不拿了吧，不开这个电脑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柜子里面什么都没有，看这个地方，拉面吃了，拿不下就吃了。然后看下这个地方，哎，这个地方好像发现了武士刀，我靠！照一下，等，看一下武士刀，我去，拿到武士刀了，我去，这么帅，太帅了吧！这个武士刀，大杀器也拿到了，我去，挥刀，我去，攻速这么快，嚯！拿到武士刀了，这是1代神器，不知道这一代这个武士刀厉不厉害吧？伤害如何？半的伤害，伤害其实是没有这个斧头的伤害高，但是它的攻速快啊！我靠，我们装备在1号位吧。走了，我们看一下里面有没有怪，这里面有怪，来一刀，还是被他砍到了。有怪吗？这个里面，这地方都坍塌掉了，我去。这又一个笔记，这又是打圈圈。我们看一下，这应该是对我们有用的东西啊。它这个上面写的是，这里有很多古老的渔村，还有一些 bodies。这个 bodies 是什么意思啊？身体吗？有很多肢体的意思吧？应该是这个意思吧？我们到时候可以过去看一下啊。这个电脑能打坏吗？这个电脑打不坏。这里有个笔记本电脑，豪华地堡。OK， 我们现在拿到了豪华地堡，这里还有个太空服。这是当太空人吗？我去，这是要奇奇怪怪。捡一下。OK， 继续向前面走。哎，这里正好有个人儿，这什么时候来的怪啊？来，正好试一下我们武士刀威力，好吧？
我去，疯狂连击，这把连死了！哦，这么爽的吗？厉害厉害！这个还能够往下面走，我们先往下面走看一看。这是哪儿啊？这前面是哪儿啊？这是实验场地吗？这第二部也在搞活体实验吗？这些人死掉了啊！他们这也在下面搞这种活体实验吗？我去，惨无人道啊！惨不人道啊！各位，这个运动镜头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里还有药，这边能看的吗？能放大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有个鱼死在这儿了，然后呢？这什么？这神经病吗？还是教徒啊？怎么感觉像是教徒一样啊？这些人，这人是不是就是造了一些十字架的那些人啊？这应该是一些教徒啊，各位，你可以看到，这在干嘛呀？自杀了？怎么都自杀了？我靠！怪不得路上会看到一些死人，这人是为什么要自杀呢？我们不得而知，好吧？这是哪儿？这是停尸房吗？这个地方都是死掉人，这个地方看着太晦气了，快走快走！不太好，这个地方还能打开，这打开又是在哪个地方？这么黑，没有怪吧？哎，这个地方就能够出来了。哦，这确实就是出去的路了。我看一下现在是白天还是晚上吧？好吧，各位，正好是白天。哎，这就非常不错，可以的。我们就出来了。我们的凯文呢？凯文应该是在这附近吧 ？OK， 凯文也没事儿，真是太好了。我们的凯文也没事啊。哇，这个地方山清水秀，风景挺好的呀，这个地方。真不错，这个地方。我们看一下，看地图啊，我们现在在哪个位置？这是一片大湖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确实风景好美啊！我感觉这个地方可以做家呀，在这个地方，你看这里还有一个小桥，看到没有？哎，这就非常不错，有个小桥。然后这个地方地势非常之高，可以防御，对不对？在这做防御。哎，这样的话野人就打不到我们。而且比较开阔，我感觉这个地方非常适合做家呀。这个地方，我们在这边先看一下吧。要天黑了，我看一下这个地方啊。那中间那个湖中间好像还有一个小岛，可以看到，你看，我们其实还可以在这个湖中间那个岛上面做个家，挺不错的。我们去看一下，我感觉我们下一期的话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做个基地了。确实这个地方很不错。OK， 那么这一期视频就先到这里了吧，好吧，各位。下一期的话，主要就是去做这个生存基地了。我看是在这个湖的边缘进行建造，还是在那个湖的岛上面的中间去进行一个建造。具体的话就看下一期的决策了吧，好吧，各位。那么 OK 了，我感觉这一期视频有意思的话，一定不要忘了给3连给关注。那么好，我是云卓，我们就下一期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